清新采集路线，早做准备只需五个点位。如果正常采集是很困难的，很累的。传送到虎牢山，飞下去。采集前记得装备上画种匣，收集种子。收集的种子在陈歌湖种下两天后就可以收获一次。第一个位置。第二个位置。往上爬到山顶，顺风解印。第三个位置，第四个位置，第五个位置，七天神像这里，这样就采集了14个，加上种子就是28个了。两天来一次。